Hello， 大家好，我 Jessica， 欢迎回来我的频道。今天的视频呢是想跟大家分享我平时是如何剪辑视频的。因为之前呢也有很多小伙伴问我嘛，就是用什么软件剪辑的呀，是怎么剪辑的呀这些问题。那今天呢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个，就是我是如何将平时拍的视频，然后呢剪辑成那种电影效果的。因为我知道很多人剪辑视频呢可能会用Premiere 啊，或者是 Final Cut Pro 剪辑嘛，然后我平时呢就是用这个 iMovie 剪辑。这个软件呢有几个优点嘛，首先第一个呢就是如果你是用苹果的产品，它都是里面自带的这个 iMovie 的软件，所以说呢就是一个免费的软件。第二点呢就是我觉得这个软件操作非常简单，然后容易上手。如果你之前没有学过任何的视频剪辑的话呢，我觉得这个软件也是对新手来说非常的友好的一个剪辑软件。好，那么说了剪辑软件之后呢，我们就赶紧来看一下，就是我平时是怎么样剪辑视频的吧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打开 iMovie 这个软件，打开之后呢，我们先把我们需要编辑的视频的片段放到这个资料库的地方。你可以点击这个 Import， 输入进来。那这有很多个视频的片段嘛，然后你就可以截取你想要的，把它放到里面去。或者呢，你可以直接从文件夹里面把你想要的视频直接这样子拖过来。我们把所有需要的视频的片段都放到这个资源库里面之后，就可以来进行编辑和剪辑了。其实我平时剪辑视频的时候吧，我会先选择音乐，然后选择好音乐之后呢，我觉得更方便于你去剪后面的视频。一般我找音乐呢会在两个地方去找，第一个呢是上这个 YouTube， 然后呢你输入 Copyright Free Music， 然后就会出来一些就是没有版权的音乐，然后你就可以在里面去挑选一些你觉得比较好听的音乐。比如说像这个音乐的话，你点进去往下拉，看到这个地方有一个 Free Download， 一般呢就是点击这个进去之后，它就会告诉你怎么样去下载这个音乐。第二个地方呢就是在 SoundCloud 里面，它会有一些就是没有版权的音乐，然后你可以下载。比如说像这首音乐，你点进去之后，看它这个信息栏的地方一般会有 download 的地址，看到这个地方它会有一个 free download， 点它之后呢，它就会让你去关注一些它的音乐呀，或者呢让你用账户去登录一下，你直接按它的这个指示去做就可以了。因为我用这个方法已经下过很多音乐了嘛，所以说这个肯定是就很安全的，就不会有什么病毒啊，或者说会收你的费用啊什么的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这个问题。回到刚刚的 iMovie 里面，同样呢把音乐拖到这个资料库里面。比如说呢，我们把这个视频这样子直接拖到下面来，然后我一般呢是直接会把我刚刚选中的音乐，然后也这样子顺势的拖下来。除了这个音乐之外呢，它还有一个原本你拍摄的时候它的这个画面的音乐嘛，点击你看这个地方有一个非常细的一根黄色的线，然后你把它拖到最下面，原本的这个画面的音乐呢就变成了0了。接下来呢，一般会把这个视频的画面的颜色调一下。右上角有一个像调色盘一样的这图标，它上面写的是 Color Correction， 然后你点击一下，我们现在就可以调节这个画面的颜色。一般呢，我是先把饱和度调高一点，你往右边拉呢，你看这个饱和度就是非常的高，然后往左边拉呢就变成了这种灰色的，会调到大概中间这个位置，就是要看你的视频的画面本身是颜色怎么样的，然后你进行一个调节，这样呢就会显得更加的颜色鲜亮一些。然后会把右边的这个色温往左边调一点，让它颜色更冷一些。调节这个的话就是对比度，像中间这个黑色的话呢，就是调节它的亮度，你看这样就很亮，然后呢回来一点就暗一点，可以调节一点点。接下来这一步呢，就是非常非常关键的，能够让这个画面瞬间看起来是电影效果，就是在上下两边呢加上黑色的边框。到 Google 里面去搜索 Cinematic Bars， 在后面呢我们再输入一个 PNG 呢是一种它图片的格式，我们点击进来看，它都是就是除了上下的边框，其他地方呢都是透明的。然后我们选择1920×1080的这个格式，把它下载下来。然后我们把这个电影的边框拖到下面的编辑区里面，因为拖下来之后它只有4秒钟时间嘛，然后可以把它拖长一些。现在呢就是有一个这种电影的效果了。因为我剪辑视频的时候呢，我比较喜欢那个画面能够踩在那个音乐的节奏点上。比如说在这个地方，我就想把它剪切一下，摁住 Command 加 B， 就是我只要前面这一段，然后后面呢我可以选择其他的这个画面。比如说我想要这个地方的画面又再摁住 Command 加 B，
中间这个地方呢，我是不想要的，然后就摁一个 Delete 键，中间这一块画面就没有了。用这个方法呢，大家就可以把你需要的这个片段把它都剪辑出来。接下来呢，跟大家说一个转场。比如说，我觉得这个片段到这个片段就过渡的太生硬的话，看了 Transition 这个地方，点击它会就是 iMovie 它自带有很多的这种转场。比如说，你可以加一个这个进来，大家看这个效果，就是它会有一个慢慢渐变的一个过程。或者呢，你可以选择其他的，像这种就是有一种时空穿梭的感觉。接下来呢，就是比如说你想把画面调快或者调慢，想把这个画面把它调慢一点。看到右上角这有一个像时钟一样的这样的标志，它就是速度。点击一下，看这个地方，它现在是一个正常速度。点击这个 Normal， 下面呢会有变慢或者变快的选项，你可以点击一个 Slow， 它自动呢是调节成放慢10%，就变成这样。同样呢，你也可以选择把速度调快，你就点击这个 Fast， 然后自动呢是调节2倍的。下面这个画面呢，它就有一个小兔子的标志，就是速度加快了。然后后面这个呢是一个小乌龟的一个图标，就是放慢速度的。这两个画面之间呢，因为它是一个快速的转动嘛，所以我想加一个音效，你们可以听一下，是这样的效果，就是有一个哗这样的声音。我平时找这样的音效呢，可以点击左上角这有一个 Audio， 你想找一个风的声音，或者是雨的声音啊，或者流水的声音，你就可以在 Search 的地方搜一个，比如说搜一个 Wind， 点击听一下。你也可以搜一个水，是一个流水的声音。最后呢，你想在这个画面上加上字幕，然后你就点击左上角这一个 Title。它也是自带了很多字体，还有动态的一些字样，选中这个也是拖到下面来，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编辑，可以编辑上你想要让这个画面出现的字，然后我们点击播放，可以看一下，它就会有出来这个字体，也可以往后面这样拖到你想要的长度。右上角这个地方可以选择字体，你点击一下，这有非常多的字体，你也可以选择字体大小呢。你看旁边这有一个 Auto， 点击可以自己来选择字体大小。现在呢，一个电影效果的视频呢，就基本上剪辑出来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那以上呢，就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我平时是如何用 iMovie 剪辑的。因为我也不是专业的剪辑师啊什么的，我所有的剪辑的一些方法和技巧呢，都是我自己学的，所以我也是从一个完全一点都不会剪辑的人，然后到现在，反正学习了很多。希望呢，对于有想拍视频的小伙伴呢，会有一点点的帮助。你不要把剪辑视频想成特别难，然后很复杂的一个事情。其实你真正上手做呢，也没有那么复杂，但是确实要花一些时间就是了。像我平时剪辑视频的话呢，可能都要剪个好几个小时吧。就是你们每次看到的几分钟视频，我肯定都会剪好几个小时的。那如果大家还有什么关于 iMovie 的一些问题呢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视频的话呢，不要忘记帮我点一个赞哦。如果点赞的人比较多的话呢，我就知道大家比较喜欢看这类视频。然后之后呢，我会出一些就是更详细一点的，比如说如何用 iMovie 剪辑啊，或者说用 iMovie 的一些小技巧啊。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个地方结束啦，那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